这里是华润凤凰聚焦。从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特别军事行动以来，战局演变超出了各方的预测。拥有压倒性军事优势的俄罗斯仍未获胜，而乌克兰则得到西方国家越来越精准的补给支持。从俄军围困基辅到两军激战哈尔科夫和马里乌波尔，从俄军控制赫尔松到顿巴斯大决战似乎箭在弦上。已打了接近两个月的俄乌战事步步惊心，如何演变？凤凰聚焦带你关注。2022年2月24日，莫斯科时间凌晨6时整，俄罗斯总统普京宣布了一项以乌克兰非军事化和去纳粹化为目标的特别军事行动。普京在讲话中声称，俄罗斯没有计划占领乌克兰领土。普京还呼吁乌克兰士兵放下武器。在普京宣布特别军事行动后的几分钟，乌克兰官方说，俄罗斯向基辅、哈尔科夫、敖德萨、第聂伯罗和顿巴斯等地发射巡航导弹和弹道导弹。乌克兰当地时间6时，总统泽连斯基宣布实行戒严令，最高拉达宣布乌克兰全境进入战时状态。2月26日，俄罗斯国防部发言人表示，俄军击中了821处乌克兰基础设施，其中14个军用机场、19个战略指挥所和通讯中心、24个 S-300 和道尔防空导弹阵地、48个雷达站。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的顾问表示，自开战以来，俄军已有3500名士兵死伤。啊，我们知道，当时在第一波次就是。在远距离的非接触的这个精确打击行动的同时，配合一部分的武装直升机从白俄罗斯境内出发，直取基辅，对吧？我觉得那个更多的是心理震慑。第一波打击了乌克兰的，比如说在基辅的安东诺夫飞机制造厂、哈尔科夫的坦克制造厂，以及呢，在敖德萨南部黑海造船厂这些造船工业的基地，一下子呢就把乌克兰本身的军事工业基础给摧毁了。第二个，摧毁你的战略目标，比如说交通枢纽、通信枢纽，以及呢电站等等。把这两个一摧毁之后，光有人，没有武器供应，没有后勤保障，你怎么打呀？以牙戳遍第三个方面，对于重点城市进行进攻，啊，首先当然是基辅。第一天就攻入到基辅了，对于基辅这个城市的居民以及呢乌克兰的高层呢造成了强大的心理震撼。首都被拿下来，意味着这个国家很快就会被灭国呀。俄罗斯对乌克兰继续施加军事压力，接连几天对乌克兰境内进行多点攻击，炮击了乌克兰第二大城市哈尔科夫，包围了南部港口城市赫尔松和别尔江斯克，占领了埃涅尔戈达尔市附近扎布罗热核电站。3月1日，俄军发射导弹击中乌克兰首都基辅市内的电视塔。随后，俄乌双方在基辅西部的伊尔平、西北的戈斯托梅利和沃尔泽利展开激烈战斗。俄军占领了基辅西北部的布恰和霍斯托梅，装甲车队已经逼近基辅24公里处。3月9日，位于乌东部的俄军也推进到距离基辅只有40公里处。此时，乌克兰也开始加强基辅市区道路及建筑的防御攻势，就是以快速的军事行动告诉乌克兰方面，我马上就可以拿下基辅，你赶快要答应俄罗斯方面的条件，不加入北约啊，承认克里米亚半岛是俄罗斯的，承认顿巴斯两个州独立等等。3月12日，俄军空降兵机降占领了基辅西南部约35公里处的瓦西里科夫机场。这是一个战略机降的一个重要的场所。其实对于基辅啊，它重点是控制的机场以及机场附近的镇，把它拿下来，其实主要是一个震慑作用，或者呢是切断基辅兵力，就是促使在基辅的乌克兰政府的高层和军队的高层产生一些变化。那么如果有这些变化之后，
那么基辅机场和这个附近的城镇到基辅的通道，那就非常重要了。所以这个战争啊，大家绝对不要用常人的思维，就是一个单纯的军事打击行动，这里面很可能还有一些不为人所知的，比如说内部进行策反，其实也是在俄罗斯的设计当中，但是呢，与乌克兰的防卫部队作战的时候，他是吃亏的，坦克装甲车是轻型的，武器、枪支都是轻型的，所以很快就被乌克兰的防守的部队给夺回去了。虽然俄军空降部队没有取得预期的战果，但是基辅被俄军地面部队包围的态势并没有改变。之后的很长一段时间，俄军并没有对基辅实施大规模军事行动。如果基辅还是处于这种被围的状态啊，就标志着一个就是始终啊，对乌克兰来说呢，就像是一只手啊，放在你的脖子上，虽然没有捏下去，但是它始终它的威胁是存在的。对于基辅方向的大规模的进攻是一个养动，是吸引啊乌克兰方面的兵力从其他方向抽调兵力来保卫基辅，但是呢，这个战略动机啊被识破了，俄罗斯出动的兵力不足以拿下基辅，而同时呢又在哈尔科夫、马里乌波尔及哈尔松方向呢出动了兵力，这个不符合集中兵力拿下基辅这么一个特征，所以呢乌克兰方面呢并没有上当。被乌克兰识破对基辅围而不攻的动机后，俄军调整进攻方向，对马里乌波尔持续进行炮击和轰炸。逼近南部港口城市奥德萨、赫尔松，从基辅抽调部分兵力，投入到北部的苏梅、东部的哈尔科夫战场。对哈尔科夫、苏梅以及哈尔松、马里乌波尔是真正的进攻行动，他确实是想拿下来的。这几个城市如果同时被拿下来，意味着俄罗斯绝对有能力很快控制乌克兰的全境。所以呢，俄罗斯刚开始的时候决心还是挺大，雄心也是挺大的。俄乌冲突持续十多天后，双方在乌克兰的战事集中在基辅、马里乌波尔、哈尔科夫等主要大城市。哈尔科夫人口140万，是乌克兰的第二大城市，不仅是乌克兰东部重工业中心城市，也是乌克兰最大的铁路枢纽。哈尔科夫距离俄边境仅有30公里，如果俄罗斯拿下哈尔科夫，大量战略物资就可以由铁路线输送给俄军。如果直接并入了俄罗斯这个版图，将来当然它的工业化基础会很大的加强，所以我觉得把这条拿下有标志性的意义，我觉得是个中案。如果是高案呢，就是把南部这一片，就是包括亚速海、黑海这个沿岸都拿下，这个当然是最理想的。就是说不仅包括我们现在说的赫尔松、尼古拉耶夫，然后往这边是马里乌波尔、奥德萨也拿下，因为奥德萨是黑海最大的港口，而且这些年北约和乌克兰有很多联合修建的军事设施就在这个港口，他要全部拿下。在哈尔科夫的攻城战中，俄军遭遇乌军顽强抵抗，推进缓慢。我在第一天、第二天靠这个雷霆打法，就是我们所讲的多点打击，都是非接触的，对吧？但是后续呢，他一旦进入到争夺战争，他的推进他就不是说我靠这个非接触手段能够实现的。所以我们会后来发现，就是他如果有一天能推进4到5公里在地面战场，那就不简单了。只要是占领地盘，代价都不会小。俄罗斯非常想发力，用钢铁轰炉碾压乌克兰的他们的机动的部队，但是别忘了，乌军原来是苏军的一部分，他们的战场经验也很丰富，所以呢，他避开了俄罗斯的锋芒，而是以城市防守为主，以分散兵力、游击作战行动为主，进行游击战、袭扰战，让你呢整个战场呢构成一个有机的联系。从2月26日到3月14日，俄军对哈尔科夫实施了连续不断的攻击，而乌军在19姆、什帕基夫卡的抵抗，迟滞了俄军的进攻。经过20天的作战后，3月15日，
在乌克兰南部，俄军控制了赫尔松首府和整个州。赫尔松位于第聂伯河入海口，控制赫尔松，俄军就能控制更长海岸线，向西推进至敖德萨市。如果不把基辅拿下来，也不把其他城市拿下来，那乌克兰方面抵抗的意志就更加坚强，把赫尔松拿下来。但不管怎么样，也有一个30万左右的人口的城市被俄罗斯呢给控制了。大家都知道了，市长已经宣布放弃这个地方的坚守，就说我把这个地方兵力撤出去，去保卫基辅去，或者避免呢更大的伤亡。俄军拿下赫尔松，但在哈尔科夫，俄乌双方陷入拉锯战。在马里乌波尔，俄罗斯国民禁卫军第141特种机动团，也就是车臣著名的卡德罗夫团，已经攻入了马里乌波尔市区。俄军向乌克兰守军发出最后通牒，要求他们在3月21日早上放下武器并离开该市。马里乌波尔是整个顿巴斯地区的乌克兰方面的指挥部，在这个地方，这是一个重要目标吧。如果从地理上可能就看得更清楚了哈。如果拿下马里乌波尔的话，那从克里米亚进入到陆地，通过马里乌波尔就可以和顿巴斯连为一体了。还有一个考虑就是政治上的考虑，因为在他的目标里面之前有一个叫去纳粹化，现在呢他可以把它界定为拿下马里乌波尔，拿下亚速营，把拿下亚速营呢作为去纳粹化的一个重要的指标，所以使得马里乌波尔呢对俄军来说变得很重要，因为它具有双重目标在里面。3月17日，马里乌波尔副市长表示，80%到90%的城市遭到损毁，死亡民众2300人。俄罗斯军方表示已缩小了马里乌波尔的包围圈，但是依然没有完全占领。据媒体报道披露，在攻城战中，马里乌波尔的一个大剧院遭到轰炸，当时剧院大楼里躲了数百名平民。轰炸后的幸存者讲述了当时的经历。мальчики кричали, они стояли, когда я уже как доли секунды меня унесло в другую стену лицом, то есть у меня было разбито лицо, и когда я поняла, что я слышу их, они кричат, я не слышала, как кричала девочка. Вот это было, наверное, самый страшный момент, когда ты думаешь, что она, ну что ее уже нет. Думаешь, пускай. С ним, меня не было буквально 15 минут. На обратном пути, когда я двигалась к драмтеатру, я услышала, что летит самолет. Я очень испугалась, услышала, что он где-то сбросил бомбу, и продолжила движение к театру. И когда я подошла к театру, я увидела, что у него нет крыши, что он сильно разрушен, рухнули боковые стены, что очень много различных обломков в театральном сквере, что в театральном сквере лежат люди раненые, что все кричат, и у меня была мысль, где мои родные, потому что они в театре остались. 俄军如能攻下马里乌波尔，就打通了克里米亚到顿涅斯克的陆上通道。军事专家表示，如果马里乌波尔战役结束，乌克兰东部则再无战事。马里乌波尔已经不再仅仅是一座平民的城市，它就是一座军事要塞，而军事要塞的重中之重就是钢铁厂底下的桥头堡，而这座桥头堡的特点就是易守难攻，而且它里边已经做了大量的部署，能够坚持作战半年、一年甚至更长的时间。所以现在看来的话，顿巴斯之战的要害所在就在于拿下马里乌波尔，而拿下马里乌波尔的重中之重就必须扫平这座钢铁厂底下的要害。如果做不到这一点，俄罗斯谈不上对顿巴斯地区彻底掌握。乌克兰当地时间3月21日凌晨，乌克兰副总理伊琳娜·韦列修克在接受乌克兰媒体采访时说，乌克兰领导人已经拒绝了俄罗斯要求被围困在马里乌波尔的乌克兰军人投降的最后通牒，双方的战斗仍将持续。亚速钢铁厂它不是说只有一栋楼，它是一片楼，而一旦武装分子进入到厂区的内部，你看不见它在哪儿啊，它躲在厂区里头。所以它就是一个笨办法，就是我就用这个300毫米炮
我是一个厂区一个厂区的炸，那这得打到什么时候？它的困难是在于地面的这种打击，是属于把有生力量要歼灭，而这种歼灭的过程很长。其实呢，俄军呢，他们采取更有效的办法，就是围困，把这些厂区对外的通道啊，全部给掐断了，断电、断水、断粮。所以我们看到，过几天就有几十个甚至几百个守军呢投降了。3月25日，俄罗斯国防部举行新闻发布会，宣布特别军事行动第一阶段主要任务已总体完成。俄罗斯方面呢宣布，我第一阶段目标已经达成了，而乌克兰方面说呢，我第一阶段反攻成功了，这个是双方各执一词了。但是呢，西方更多的评论呢认为呢，俄罗斯前一阶段的作战行动呢，不能说全部失败，应该说遭受到了重大的挫折，以牙挫变没有达成。所以啊，俄罗斯方面应该说调整这个战略目标啊，应该说还是比较及时的。如果再耗下去，弄得不好，顿巴斯地区也拿不下来了。正是因为它进行了战略收缩，所以现在呢还留有这种可能解决在顿巴斯地区的战争。我们在这个军事领域有一句名言，就是所有的军事作战方案一旦战争开启就成一张废纸。这个意思就是你做得再好再周全，它都抵挡不了现实的战场的实际态势。比如说我第一波次打完以后，然后明明假装这个直取基辅的这个震慑行动没有震慑了对方，那后续我就是进入到消耗战以后，那我是不是需要有调整？另外呢，没有说因为这个主要目标没有达成我就一定要守住基辅不放，我觉得也没有。我拿不了，那为什么我要硬拿呢？为什么要消耗兵力呢？对啊，我就要把它调到东部，有什么了不起呢？所以我觉得这些东西都让我们看到，就是作战计划它是有弹性的，它不是说我就抱着那张废纸不放，然后所有的都受制于原先的方案，不是的。3月26日，俄罗斯国防部发布相关战报，俄方共有1351人阵亡，3825人受伤。乌克兰军队的人员损失约为3万，其中1.4万人死亡，1.6万人受伤。对此，乌克兰方面没有做出回应。一直打到今天，乌克兰方面并没有出动大规模的部队，和俄罗斯去打个汤汤之阵去。没有团营上规模的部队进行作战，都是营以下的部队、小分队、游击战，我不给你进行决战，让俄罗斯呢发不上力。当然了，这可能由美国与北约他们这些国家呢给他出谋划策，就是说要把这个战争呢打成持久战，而打成持久战，最受不了的是俄罗斯，因为俄罗斯投入太大，毕竟是在境外作战嘛。当然，乌克兰方面自己的支撑能力更有限，但好在武器装备啊，由北约和美国这些国家啊给他提供，所以呢，打持久战，反正乌克兰已经被炸成这个样子了，你继续炸下去，损失累积的不会成一个指数的增高。3月29日，俄乌在土耳其伊斯坦布尔举行新一轮的面对面谈判。俄方决定大幅减少基辅和切尔尼科夫方向的军事活动。按照双方在谈判中达成的协议，俄罗斯从基辅和切尔尼科夫外围地区撤出兵力，并向顿巴斯地区集结。与此同时，乌克兰也向顿巴斯地区调遣兵力，双方将战斗的重点转移到了乌克兰东部。大家看到，在战略收缩过程当中啊，俄罗斯并没有放弃在哈尔科夫、敖德萨这些地方的所有的兵力，特别是沿海的几个城市，他担心啊，北约国家会在海上方向来帮助乌克兰。他从海上对俄罗斯背部进行一击的话，俄罗斯搞不好真的就会被击垮了。所以呢，大家看见在沿海这些敖德萨这些地方还留有一些部队在这个地方呢进行实质上的防御作战行动。4月11日，
据美国多家媒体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正式任命亚历山大·德尔尼科夫大将出任俄军在第二阶段军事行动中的总指挥官。德尔尼科夫上来之后，大家看到，马上就开始对马里乌波尔强攻，在哈尔科夫也是强攻，他没有更多的去考虑所谓的附带伤亡的问题，所以这个中将上来之后，俄罗斯方面的进攻行动啊，就比过去要加快了很多。换人，肯定把指导思想换了，肯定把战术换了，这才换人，要不然换人没有意义嘛。而且一定是带着最高方面的旨意来的，就是要求你必须在几天之内，或者在某一个时期之内解决什么问题，否则俄罗斯方面不会换将。所以外界说呀，有可能俄罗斯方面要在5月9号之前结束在马里乌波尔或者是顿巴斯地区的战斗，有可能真有这个目的。4月14日，乌克兰官员称，乌军使用海王星导弹重创了俄军的莫斯科号导弹巡洋舰。俄罗斯国防部发布消息表示，黑海舰队旗舰莫斯科号导弹巡洋舰发生火灾，并引发弹药爆炸，该舰严重损毁。也就在当日，俄罗斯发表声明，乌克兰两架军用直升机当日袭击了俄境内的布良斯克地区一座城镇，造成数人受伤。4月15日凌晨，据基辅独立报报道，乌克兰全境都响起了防空警报。凌晨2点，巨大的爆炸声在基辅响起，火光照亮了夜空。4月17日，俄罗斯国防部表示，俄军已在马里乌波尔市区完全剿灭了亚速营、外国雇佣兵和乌克兰部队。乌方则表示，乌政府军、亚速营以及外国雇佣军的残部以亚速钢铁厂为据点，仍然坚持战斗。Знищення наших всіх хлопців в Маріуполі. Те, що вони зараз роблять, остаточно може поставити крапку на будь-яких форматах перемовин. 外界推测，俄罗斯会在顿巴斯地区寻求一场与乌军的决战。此次战役的成果，关乎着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的成败。而俄乌双方是否能在顿巴斯地区进行决战，各方意见不同。我认为这种大规模的决战可能不会发生，道理很简单，因为乌克兰方面一直在避免和俄军进行决战，我不寻求给你决战，我要保存兵力给你打持久战。当然对俄罗斯方面来讲呢，他特别想寻求一次大规模的决战以进行速战速决，大兵团性质的决战不会发生，但不代表有决战性质的战斗会发生。我觉得顿巴斯战争不可避免，它必须要实现一个战略目标，以便能够向俄罗斯人民交代，能够向俄罗斯国家和政府和领导人交代，不然的话，它的超级大国的形象、军事强国的形象不可收拾。俄罗斯国防部4月16日称，自俄方发动军事攻势以来，乌克兰军队估计减员达23367人。同日，乌克兰官方声称，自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以来，已有约20100名俄罗斯军人阵亡，至少已有8位俄军高级将领在乌克兰战场殒命。边打边谈，谈判桌上的俄乌双方手中的筹码，正是战场上的得失。多方热切期盼停火，而瞬息万变的战局目前看来，似乎唯一的确定性就是战事难以停下来。美国及北约多国源源不断地为乌克兰提供军力支持，乌克兰高呼再战10年都不怕，而俄军前线换帅，战场上杀伐之气更被点燃，决战阴云密布，停战何时才能实现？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凤凰聚焦，我是陈琳，再会。